大家平安，欢迎收听9月初10的迦南之声。我是尤破牧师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勿用聪明。撒母耳记下16章15到23节。先来读今天 RPG 的金句：不要自作聪明，只要敬畏上主，拒绝作恶。箴言3章7节。当我们敬畏主，上帝会给我们一种聪明，把不重要的事不当成问题，把重要的事当成依靠主的事。聪明是一种分辨力。不幸的是，这个世界最聪明的头脑常是用在反对上帝。当人将自己美好的一生都用在反对，实在可悲。上帝经常用愚拙的头脑来捍卫真理，使聪明的人羞愧。原来呢，世界上的人搞不懂真聪明与真愚拙。上帝常将一个人的聪明跟愚拙互换，看他自认为是什么样的人。骂一个人笨，绝对不会使他聪明；说这世界没有上帝，上帝也不会就消失。认识上帝就是聪明，想不断的认识上帝就更加聪明。今天的经文让我们看到，以前大卫的参谋亚希多弗成为大卫很好的朋友跟顾问，但是最终呢，他选择与押沙龙站在一起对抗大卫。亚希多弗被视为一位非常聪明和智慧的人，但在这里我们看到他误用了他的聪明，追求错误的目标。所以今天我们透过误用聪明这个主题，我们一起来看亚希多弗的行为中来吸取教训。第一个我们要来看，聪明不等于智慧。亚希多弗他拥有超凡的头脑和这个策略的思维，但这些并没有让他选择正确的道路。聪明和智慧是不同的。智慧不仅是知识和技巧，还包括如何正确来运用它，选择正确的方向跟目标。第二个我们来看，亚希多弗他选择了错误的领袖。亚希多弗选择支持押沙龙而不是大卫。亚希多弗失去了正确的方向和目标。我们看到他的策略和计谋最终被用于不道德的目的，导致呢无可挽回的损失。支持一个拥有不正确动机和不道德的行为的领袖，就是聪明反被聪明误。选择正确的领袖可以使人走向应许的成就，而选择错误的领袖则可能会带来无法挽回的损失和悲惨的结局。第三个我们要来看亚希多弗，他为达到目的而不择手段。亚希多弗建议押沙龙公开来与大卫的妃子来同寝睡觉，以证明自己与大卫之间要修复这个关系就不可能了。这不仅是不道德，也是一个对人性还有呢就是道德的极端的轻视，展示了他如何误用自己的聪明。耶路撒冷是大卫打败耶布斯人之后定为国都的地点，并且我们看到在此建造他的宫殿大卫城。如今呢，
押沙龙以君王的身份来到了大卫城，他想要显示自己已经取代他的父亲，成为以色列国的新王。然而，按照当时的近东习俗，新王在击败前任的君王之后，将拥有并统管前任君王所有的产业，包括王的后宫。这也是好像上帝曾经透过先知拿单对大卫说：“我膏你做以色列王，我将你主人的家业赐给你，将你主人的妻交在你怀里，又将以色列和犹大家赐给你。”这个是在撒母耳记下12章。于是呢，押沙龙在大卫王宫的这个平顶上搭起了帐篷，公开与大卫留下来看守宫殿的嫔妃来亲近，表示他已经全面接管大卫的家事。我们看，这固然是亚希多弗的计谋，但也真实应验了耶和华上帝透过先知拿单对大卫说的话：“我必从你家中兴起祸患来攻击你，我必在你的眼前把你的妃嫔赐给别人，他在日光之下就与他们同寝。你在暗中行这事，我却要在以色列众人面前日光之下报应你。”哇！最后我们看到亚希多弗他最终的下场尽管亚希多弗聪明才智，但他最终还是遭遇了惨败。当他意识到押沙龙不再听从他的建议之后，押沙龙，圣经告诉我们说，押沙龙和所有以色列人都说：“户筛的建议比亚希多弗好。”上主决意不让亚希多弗的好主意被采纳，为要降祸在押沙龙的身上。最后我们看到他选择了交代遗言，然后自杀。这样的一个结局是一个强烈的警告。误用聪明的亚希多弗，我们不知道他知不知道他会面临这样一个结局，悲惨的下场。骄傲使押沙龙不甘心继续等待，而急于造反篡位。骄傲也使押沙龙爱慕虚荣，没有足够的智慧去判断哪一个是良谋，是好的计谋。结果我们看到他否决了什么？否决了亚希多弗的计谋。所以这是神应许大卫的祷告，使亚希多弗的计谋变为愚拙，在撒母耳记下15章的31节。并不是户筛高明的计谋拯救了大卫，而是上帝自己定义破坏亚希多弗的良谋，拯救大卫脱离撒旦的手。正如大卫所祷告的：“求你把我隐藏，使我脱离作恶之人的暗谋和作孽之人的搅乱。”在诗篇64篇里面有记载。亚希多弗的故事是对我们一个警示，提醒我们，即使拥有上帝所赐给你的聪明才智，甚至有一些的权柄，也需要以正确和道德的方式来使用它。聪明人如果出于错误，或者是支持不道德的行为，最终只会带来灾难我们不仅需要追求聪明，更需要追求上帝的智慧和道德，以防止我们走上亚希多弗的下场。我们来思想试着比较户筛和亚希多弗，他们在使用上主所赐的聪明才智的时候有什么不同？这给你有什么提醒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
我们感谢你，借着认识你还有敬畏你，你是给我们属天的智慧。我们要承认，在我们生命当中，有时会用自己的聪明才智来选择自己认为正确的道路，结果呢，到头来是错误的道路，甚至选择跟从错误的领袖。请你来赦免我们的短视和偏见，祈求上主赐给我们属灵的智慧和判断力，让我们能够做出正确的抉择。在选择领袖和做决策的过程当中，求你让我们时时刻刻思考决定后必须承担的责任跟后果，按照承担的道路行动来进行而不后悔，让我们所做的决定是合神心意的决定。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感谢您的收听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与人分享。我是尤伯牧师，祝福您有圣灵的感动，做出有智慧的决定，让你不后悔，让你行在神的心意当中。我们明天再见哦。